兄姐妹平安。我们今天再来到神的面前，再来到这生命的源头，我们要来切切的来寻求他。生命在他里头，这生命就是人的光。耶稣，我们今天来到你的面前，主啊，我们的心渴慕你，主，我们渴慕你。耶稣，你就是这生命，生命在你的里面，这生命就是我们的光。亲爱的耶稣，我们相信当我们今天来到你的面前，在你这个荣耀的光中，我们每一个人的生命都要被改变。我们相信当我们在你面前等候你的时候，你就在做奇妙的工作。耶稣，我们欢迎你。我们说我们要跟你交换生命，在我们里面不属你的，求你把它拿去。这光照在黑暗里，黑暗不能够胜过这光。主，是的，我们相信当你的光进到我们的里面，这黑暗就不存在了。主，我们谢谢你，除去我们里面一切的黑暗，一切的不信怀疑，一切的没有安全感，一切的惧怕忧虑。主啊，今天我们要来接受这光。你说我们打开我们的心，我们相信你的光现在更多的进来。
稣，我们来靠近你这光，你是这世界的光。主，谢谢你，生命在你里面，生命就是人的光。主，我们谢谢你的光持续地照在我们的身上，也从我们的里面发出来，好叫我们在这黑暗的时代，我们可以为你来发光。主，我们谢谢你，我们都是软弱破碎的器皿，但是主，你的光要从我们这个破碎的瓦器照出来，发出来，发出这个亮光。主，谢谢你，我们在这里等候你的时候，我们知道主，你一直在洁净我们，一直在更新我们，一直在医治我们。也许我们欢迎你，也许我们爱你，也许我们谢谢你在我们身上奇妙的工作。也许我们说我们要更多更多的来靠近这光，主，让你这光充满在我们里面，让这光可以从我们里面发出来，让你的生命从我们里面流出来。
Thank you.
谢谢你，谢谢你的生命一直的进到我们的里面，一直在更新改变。主，我们谢谢你，当我们这样一直注视你的时候，我们是渐渐的一点一点的被你改变，你的光继续的照在我们的身上，你的生命进入到我们每一个细胞里面。耶稣，我们谢谢你，谢谢你的爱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在你的光中，我们得到这生命。主，我们寻得你，就寻得了一切。主，让这爱，让这平安，这喜乐的光继续的充满在我们每一个人的里面。主，我们感谢你，今天在我们每一个人的身上做了你奇妙的工作。也是我们谢谢你的爱，我们爱你，我们要我们的生命来敬拜你，用我们的全人来爱你。谢谢耶稣。我们今天等候神聚会就到这里，祝福每一位弟兄姐妹持续的领受从神来的生命。